小花的老瓶，看到不？我发现他在老瓶的时候，给他拍起来做记录一下。哇，老瓶，想你的款。我有时候都会来这边记录一下狗。小花，这是我认识的第一只流浪狗。然后因为虎搬了这边太多，害我认识很多只不同的，我都以为它是小花，结果后来发现都搞错，就越认识越多。老平，想好笑的讲老平呀。老平是不是生病了？无啦，伤冷的话，拄仔咧，我叫出来行行，拄仔伫遐咧困，我叫伊走出来。好，我去找大虎了。